煮一下，哎，好。热乎进出锅的啊。是今天的进出锅的啊。微信收看3点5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你看这个好了。再补啊，行行，补。好。多少秒来一个来什么味儿的？3.5块。交替，让它对挺好，交替，对，哎对，哎对，这就挺好，这挺好。它平，你知道，就是铺完之后它是平的，你知道吗？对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不着急，不着急啊。微信收看3点5元，不着急，就是再多围着你或者着急买你宝，你也别着急，稳当的。就做一个好的，你不把我做好了，你就哪怕卖给人家，人下回也不来了。豆蛋糕有做好的啊。就什么火候不到啊都不行，他就是他跑人了，这回他着急，人家着急不能一直等咱，人家走了没事儿，他下回还会再来。你要给人整起牛了，或者说整的面黏了、吃恶心了，下回就你给他钱他都不再来了。豆蛋糕有好的。这是等于赚自己财路是一个道理的。搁这吃。做一个好一个的，就是说他有时间的话，他等一会儿，他下回他还会再来的，这就形成回头客了，良性循环。你要把他伤到了，你这回是把钱挣到了，下回你给他钱他都不会来了，这点很重要。对，就不要慌，多少人围着你，也不要慌。有好的吗？有。微信收看6元，微信收看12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微信收看13点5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微信收看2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原味儿不？可以。原味儿啥也不抹啊，3.5块。来几个？3个卷的。哎，好，10块。如果你这个蛋铺的不平不，就要把这个肉馅铺平了，懂吗？就蛋你如果说你下蛋就是铺的多好，出蛋的时候就铺斜了，这个肉馅给它找平一下子啊，不要顺着坡上。微信收看10元，或者坡本做出的宝它也是斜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会儿也是斜的。微信收看10元，点关注，对，不迷路。平这个宝就不圆润，这个栽了。微信收看1元，包括它这个受热面啊都就不直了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所以说铺蛋的时候一定要铺平一点。每一道的工序都是给下一道打基础，就跟你盖房子是一样的。这个地基要打不好啊，你就是合宝也难受，最后那宝成皮也不好看，卖相也差点。是。一种这个都要。你有点不敢弄，没事的，你就往下压，你不压它粘不上的，你得稍微压点，用点力压。压对，往下压，你不压它是粘不上的，压完了多余的推进去，那什么的搂回来，对。对，像这样的多余的推进去，完了之后往下压，中间压要铺，不是堆上，是铺上。对对。